是你的朋友，你们好，我是李易峰。开粥铺吧，其实劫富济贫也不错。劫富济贫呢，更有那种成就感一些。去小学支教啊？啊，教语文课吧，语文课。其实我想，可以从教科书上没有的一些更适合他们年纪的一些东西，可以去跟他们讲。因为我觉得现在有一些可能不太适合他们那个年纪去掌握的一些东西。就是希望把有时候看到的一些觉得挺不错的分享给大家吧。就像那天我拍完戏过后，我在顺义拍戏，然后那天一出来就是这一边在下雨，那一边没有在下雨，然后中间刚好有一道彩虹，然后就把它拍下来了，就发到朋友圈，就没有发到微博，但是就跟大家一起分享一下因为现在都是大家的一个生活习惯了。他们有我有看到他们各个地区的啊，他们都有去关爱老人啊，然后去把一些废旧的东西再利用啊等等的去倡导这些。我觉得慈善就做到生活中的点点滴滴，我觉得其实就好了。